开局一颗异兽蛋，看我孵个高阶异兽。哎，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啊！放去福地升级，居然直接进化成功夫鸡，简直帅爆了！没错，就是这款山海经，开局是送无限血蛋，多种元素随机孵化，进阶全靠喷射，超额几率进化隐藏凶兽，是逆天改命成就蛮荒霸主，还是一不小心惨遭吞噬，由你来决定。不要再玩假山海经了，这款真山海经才真好玩。